是我给你准备的。哎呦呦呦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。哎，这么大个盒子，哈哈，回去可以好好的精心栽培它，不要让它受伤害。我不受伤就不错了，哈哈哈哈，他不受伤还是？啊，为什么我这个礼物中还有一个礼物？我送你的是一个扳手。因为就不要再给人放气了，要给人修好。哎，对，一定是这样解释的。高一警戒作用，一定是这样解释的。有机会我们俩都会在一块儿出去玩啊，或怎么着。我对于他来说，并没有，再也不见。没有，这次完全没有。对，杀青只能代表的是我们一段旅程，我们的一段故事结束了。但是。我们私底下还有很多事情可以一起。